实话说，从餐牌上面来看呢，他们家的产品价格方面呢并不便宜，但是嘛，一分钱一分货。虽然价格小贵啊，但是出品方面呢，绝对是物有所值的。他们家的招牌就是鲜虾云吞面，除此之外啊，也还有很多比较有特色的出品，黑虎虾云吞面、南非鲍鱼云吞面，甚至连大闸蟹云吞面呢都有。这一期来尝试一下他们家的黑虎虾云吞面，价格方面34块钱。可能啊会有一些朋友说，这价格确实挺贵的，但是一分钱一分货，你得看人家的用料和出品的水准啊。香气扑鼻而来，不禁让人食欲大增啊。从卖相啊都能看出来，云吞的个头非常的大，非常的饱满，汤色清澈，一点都不会油腻，喝起来特别的清润甘甜。还没喝啊就能闻到比较香浓的虾子味道。懂欣赏云吞面的朋友，应该从卖相啊都能看出来是这样的水准了。顶级的汤品，一流的味道，真的没得挑。汤底喝起来味道醇厚，清润甘甜，真的特别舒服。汤底啊是云吞面的灵魂所在。看似朴素的汤底，其实是经长时间熬制的。云吞的个头硕大饱满，它的皮呢是很薄的，你甚至透过皮能看到里面饱满的馅料。形如金鱼，云吞皮看起来特别滑嫩。加起来一共有5个这样的云吞，从卖相啊都能看出来，这种云吞呢就是他们自家手工包制的。吃起来云吞皮的口感特别滑嫩，而里面的虎虾呢口感是甜脆的，在里面还包含鲜甜的汁水。水料讲究，用的虎虾非常不错，个头很大，关键是足够新鲜了。吃起来味道鲜甜，口感弹脆，真的很满足。比较时长啊，里面用了2到3个的虎虾仁，这样的食材用料卖34块钱一碗，朋友们觉得贵吗？就我个人而言呢，我觉得是合理的。没想到吃云吞面呢，也有大口吃肉的感觉。然后啊，咱们再来尝试一下他们家的面条。面条是传统的竹升面，它的碱水味啊不会太重，适合绝大部分的人。面条吃起来蛋香味很浓，劲道爽口。他们家的面条啊也算是非常优秀的水准了，就算在汤里面泡久一点，也不会变坨变烂。其实出品是怎样的水准，大家从卖相应该能看到清清楚楚了吧？汤底真的很好喝，可以免费续汤，最后呢连汤底都喝光了。喝完汤见底的时候啊，你都能看到它实在的用料。虾子的味道特别香浓，汤底啊真的非常棒。想尝试一下这家云吞面的朋友，记得加我关注、收藏、转发视频了。诚意分享给大家的优秀云吞面店，朋友们可以放心打卡，出品啊绝对是一流的水准。记得加我关注，我是大兵，咱们下期见。恰逢天气转冷，给朋友们分享一家做得非常棒的牛杂。这么一大锅牛杂，价格才40块钱，也难怪这家牛杂生意那么火爆。各种牛杂就摆在这里供顾客选择，牛杂的各种部位都有，站在旁边闻起来真的是巨香无比。除了牛杂，另外也还有其他一些小吃、汤菜之类的。这间牛杂店我来过很多次了，每到饭点的时候生意都挺火爆的。牛杂10块钱起，想吃多少可以指定，可以说丰俭由人了。喜欢吃什么部位，交代老板给你剪就可以了。在广州吃过无数的牛杂，相比那些商业街的牛杂，它这里的牛杂真的是非常实惠的，分量真的可以说巨大，不信的话你们往下看视频就知道了。据老板说，这家牛杂店在这里已经开了有36年了。